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现在来讲一下减少咳嗽的成人疫苗，百日咳疫苗哦，就是括号就是减量的3合1疫苗。百日咳疫苗目前在台湾社会中仍然不可忽视，因为其实不少长期咳嗽咳不好，隐藏不少百日咳。好，那为什么我们在门诊中很少听到医师这样讲呢？因为这种百日咳不太容易检查得出来，好，这要送疾管局检查。但是呢，其实我们偶尔在报章杂志、在医学会里面常常有讲到这种百日咳疫苗。那你如果说你去医师的时候，他常常会叫你用日苏，日苏是对付什么？百日咳是一个很重要的。另外一个就是像梅浆菌或披衣菌这些，尤其是就是说梅浆菌咳不好跟百日咳，这些都是重点。那我们哪些人需要打这种减量的3合1疫苗呢？为什么哪些人需要打这种减量的3合1疫苗呢？孕妇28到36周，还有因为这样打一打的话，你出生的小孩子比较不会有得到百日咳。那家中有新生儿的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，可以在小孩子出生后来打，因为在出生后，我们不是马上可以打疫苗的，所以小孩子会得一两个月的小朋友有可能会得百日咳。那青少年13到16岁的时候，因为已经他们的抗体效价已经减低了，所以青少年咳不好也是有可能这个原因。那另外就是我们19到64岁，我们本来就应该每10年打一次 TD 大 T 小 D 的破伤风疫苗，每10年打一次。那我们其中可以一次呢用减量的3合1来代替。简单讲，我们这个疫苗是个好疫苗，可以减少咳嗽，对这些人都有帮忙的。这个图可以看一下，谢谢大家。